龍之家族第3季第7集，50幾分鐘，办了3件人幹不出来的事。第一件，伊蒙德在床上，上面的人是他親媽。第二件，真的親媽随後就到，手裡端着一杯摻了夜影龙葵的香料酒。第三件，那条全世界都替他開完死亡證明的龙陽岩，拖着半張爛臉從林子裡爬了回來。這3件事裡，有一件不是你以為的那樣，是哪一件？2分鐘後揭曉。各位龍迷、黑粉，還有維斯特洛資深鍵盤俠，不管你在哪個時區熬的夜，歡迎回到露天影院毒舌點評。這一集表面上在打仗，實際上在講一件事：全維斯特洛的工具人集體罷工了。有人只想養雞，有人只想找媽，有人只想要一座島，連龍都不肯再當武器。現場自己成立了董事會。先去赫伦堡。伊蒙德在夢裡看見阿麗森，那個平時看他一眼都像在復盘育兒失敗的親媽，這回突然溫柔的不正常，親臉上床，還說要給他生個兒子。10秒後夢醒，他渾身冷汗，起身推開門，真正的阿麗森就站在門外。伊蒙德整個人都懵了，第一反應是伸手去確認他的頭髮，他的臉。赫倫堡反詐中心在此提醒您，先驗明親媽，再談母子關係。這一段播出之後，全網觀眾集體經歷了一次生理性不適，而這個尷尬程度，我給你換算一下：剛夢完跟親媽親熱，一推門，親媽本人就站在門口，這大概僅次於你剛關掉小電影，你媽推門進來問你作業寫完沒。現在揭曉開場那件不是你以為的事，床上那位不是他媽，身體是愛麗絲·荷文，那張臉是他自己夢出來的。官方幕後也說了，這是伊蒙德在做夢，不是女巫現場表演換臉術，所以這口鍋不能全甩給愛麗絲，她只負責提供身體，容貌是伊蒙德的大腦自己選的。伊蒙德的女人缘，說白了就是找媽緣。而阿麗森這趟壓根不是來探親的，雷尼拉給她的任務只有一條，拿伊蒙德的命換海倫娜和孩子的自由。她原本還帶了阿德里安爵士，想把髒活外包出去，讓別人下手。結果伊蒙德見面幾秒就把人宰了，世子項目被迫轉為自主經營。緊接着是全劇最邪門的一頓晚餐，兒子坐中間，左邊親媽，右邊女友。女友認定親媽要害他，親媽連女友算什麼物種都沒搞清，而伊蒙德宣布2個都留下。別人搞三角戀爭的是愛情，伊蒙德這一桌爭的是到底誰有資格當他媽。阿麗森心裡大概只剩一句話：這孩子不能要了。他在神木林裡看見了龍葵，也就是原著裡那位夜影，把漿果搗碎兑進伊蒙德小時候最愛喝的那杯香料酒，用童年的味道对死亡，這是物理意義上的回憶殺。端着酒進屋的時候，他還加了一句：我給你帶了點東西。大姐，這世上哪有刺客上門之前先報進度的？你這不叫暗殺，你這叫上菜前報菜名。然後全集最諷刺的一幕來了，伊蒙德接過酒，忽然坦白，押奇堡那把火，他就是故意往親哥身上招呼的。阿麗森其實早就猜到了，可這是兒子第一次親口承認，他沒發火，只是溫柔地原諒了他，然後看着他把酒喝下去。這一刻，他原諒的不是兒子，是他自己。邏輯寫在臉上，你覺得殺哥哥是對的，那我覺得殺你也是對的。既然大家都別無選擇，那就誰也別裝無辜。這大概是全境最狠的一句。伊蒙德喝完沒多久，一路跌撞去找愛麗絲，倒在他腳邊。上次挨刀，這次中毒。他現在活得像維斯特洛版肯尼，每隔幾集死一回。編劇下周還得把他撈回來上班。愛麗絲低頭看他一眼，只送了2個字：白痴。翻譯過來就是早說了，你親媽有問題。現在好了，我既當女友，又當醫生，還得兼職你媽，一個人幹3個崗位。赫倫堡是真的不給編制。所以這條線最毒的笑話不是母子夢境，而是全維斯特洛最像伊蒙德親媽的人是那個剛跟他上床的女巫。血與火裡沒有阿麗森千里奔襲親手毒兒子這一段，編劇把2個最有張力的角色壓成了找媽的兒子和賣兒救女的母親，演員往上抬，劇本往下墜，赫倫堡的地基都快接不住了。其實本集真正的開場屬於海倫娜。她剛從夢裡醒來，伊姆姐姐兼現任看守雷尼拉就坐在床邊，不是送早飯，也不是關心孕婦。女王眼裡寫着4個大字：彩票開獎。
戴蒙會不會背叛？藤石鎮會不會出事？我是不是天命所歸？這就是全篇最精準的一個比喻。海倫娜不是預言家，她是一顆坦格利安牌魔法8號球。雷尼拉抱着她拼命摇，快給我一個我喜歡的答案。球轉了半天，慢悠悠浮上來一行字：前景不明，請稍後再試。他只給了姐姐一匹灰色母馬。本命籤抽了3次，還是這個。別人求神問卜要齋戒沐浴，雷尼拉是直接上手搖人。夢裡的碎片一點都不輕鬆，被抱走的新生兒，騎着猛火噴焰，農舍和雞，還有日食下的大雪。先說那個農舍，養雞帶娃，一屋子安靜，這是海倫娜這輩子唯一想要的東西。問題在於，它是跟太陽消失、漫天大雪那個畫面綁在一起出現的，也就是說，他夢寐以求的那份平靜，只有在這個世界徹底完蛋之後才輪得到他。至於那場雪是不是《權力的遊戲》裡的長夜，是不是異軌，可以解讀，但正片沒蓋章。我只提醒一句，日食加大雪這個組合，編劇不會白放。順着這個思路，他面對雷尼拉的沉默，也就有了另一種解釋，不是他說不出口，是他看見的那個未來裡，雷尼拉根本沒贏。如果你看見的未來裡姐姐輸了，你會怎麼開這個口？雷尼拉最可怕的地方是她根本不想理解這些夢，她只想從裡面找出一張神明批准我繼續統治的許可證。這條線是在推着雷尼拉走向暴政，寫權力如何腐蝕一個仍然值得同情的人。所以当他抓住海倫娜手臂的那一刻，他已經不是在向未来提問，而是在命令未來給他蓋章。原著裡的海倫娜不是夢人，從12歲起還很喜歡騎猛火。劇版給了他看見未來的能力，也給了他全維斯特洛最殘忍的職位，人人向他索取答案，沒有一個人問他承不承受得住。他是紅寶最後一片寫着龍會改變人的剎車片，可惜雷尼拉現在最討厭的就是剎車。接下来是本集最大的视效盘子，戴蒙終於找到了雷尼亞，他的親生女兒，以及那條被他驯服卻始終不肯真正聽話的野龍偷羊賊。雷尼亞這陣子過得像荒野求生，沒領到梳子，那頭髮已經不是雞窩，是雞窩申請了永久產權。偷羊賊就更冤了，人家在山裡吃羊吃得好好的，一遇上坦格利安，職業直接從個體戶變成參加家族內戰。維斯特洛最危險的不是龍騎士，是有人走過來跟你說我們是一家人。戴蒙這集難得像個父親，他承認自己過去沒做好，也看懂了女兒為什麼非要豁出命去。雷尼亞是想替小杰的死贖罪。原著裡騎偷羊賊的是蕁麻，劇版換成雷尼亞，等於把夫妻猜忌改成了父女秘密。戴蒙第一次笨拙地想保護自己的孩子。溫情剛冒頭，雷尼拉帶着亞當騎着敘拉克斯和海燕殺到了，而真正被這一幕摧毀的是雷尼拉的故事，他需要一個惡人，恨才有方向。結果亞當把人抓回來一看，是自己家裡人，所謂謀殺更接近一場失控事故。沒有惡人，悲傷就找不到門牌號。然後人還沒翻臉，龍先翻臉了。偷羊賊敘拉克斯、海燕、克拉克修當場開啟無規則家暴，3條家養的圍住1條野生的，就像你帶街溜子男友回家見家長，名字都還沒對上，全家已經把他堵在了胡同口。克拉克修这台龙族移動吊車逮住偷羊賊就是鎖喉，偷羊賊也沒客氣，狠狠幹回去。秩序在這一刻徹底倒轉，騎手以為自己坐在駕駛位，其實只是被允許待在鞍上。龍願意聽的時候你叫龍騎士，龍不願意的時候你叫隨機掉落物。全場唯一響應命令的是克拉克修，而且請注意這個細節，等到主人點頭，那副終於可以開工了的興奮勁兒才徹底放出來。全境唯一一條會看老闆臉色的龍，也是唯一一條拿到全勤獎的龍。別的龍是股東，只有克拉克修是戴蒙的頭號打手，他不需要理由，他只需要許可。偷羊賊也沒死透，重傷逃走。所以龍從來不是武器，龍是股東。他們讓你以為自己在管理公司，只是因為董事會暫時沒投反對票。回到君臨，雷尼拉只吩咐給雷尼亞安排一間房，冷冷丟下一句我不想見他。作為喪子的母親可以理解，作為正在打內戰的女王，這叫戰略性鬧脾氣。畢竟妓女徒手馴服了1條野龍，白送一件戰略武器。就當備受打擊的雷尼拉陷入嚴重焦慮時，梅莎利亞就走進了她最脆弱的那條缝。希爾薇早就提醒過她，
穿上絲綢走進王座廳，不代表權貴真把你當自己人。你以為自己在影響女王，權力也可能正在把你改造成權貴。女王開口問：你覺得我配得上這個王座嗎？這不是諮詢，這是求誇獎。戴蒙給他講政治，學士給他講歷史，海倫娜再送他一匹灰馬。3個人沒有一個聽懂他在問什麼。梅莎利亞最懂，他什麼大道理都沒講，只叫了一聲雷尼拉，不叫陛下，不叫女王，不叫殿下，然後燈滅了。枕邊風是维斯特洛唯一不需要龙也能起飛的交通工具。雷尼拉需要一個观众來證明王冠底下那個人仍然值得被愛。梅莎利亞需要一個從王座內部改變制度的入口，一個給安慰，一個給確認，既是真情也是交易。2種孤獨簽了合作協議，簽約地點恰好在床上，而梅莎利亞一直是以為雷尼拉好的名義在影響他。危險正在這裡，維斯特洛最高級的操控從來不說我利用你，只說我是為你好。這一集結束，君臨真正的2號人物已經換人了，不在朝堂上，在床上。白蠕蟲正式上任影子女王。现在全集最燃的一段，燃点来自那個忍气吞聲整整1季半的伊耿。君臣3人正在找船逃去布拉佛斯，坐山觀虎鬥，等待雷尼拉和伊蒙德互相消耗。穆頓的軍隊一路搜捕泰蘭和失蹤的王室金庫，逃亡路線越走越窄。拉里斯評估了一下戰鬥力，當場決定離場，理由非常史詩：我留下也沒用，不如活着把國王最後的事跡傳下去。說白了就是陛下您先死，傳記我回頭替您寫。這是全境第1份風險評估報告，結論只有一行：此項目已不具備投資價值。那他為什麼一瘸一拐跟了伊耿一整季？答案不體面，但很清楚，伊耿活着，他是國王最信任的謀士；伊耿要死，他就只是一個陪葬的瘸子。說到底，他扶的從來不是伊耿，是自己在權力桌邊的那把椅子。不過編劇鋪了一整季的同病相憐，最後就換來這麼一句，多少讓人懷疑提供了長達1季的無障礙陪同服務，圖什麼呢？泰蘭倒是留下了，但注意，他留下不代表他覺得伊耿是個好國王，他只是把我效忠誰和那個人配不配分得特別開。後來他甚至能忠心輔佐仇人的兒子。對泰蘭來說，國王可以換，但活不能爛尾。他大概是全維斯特洛唯一一個把上班和上進分開的人，而伊耿第一次不讓別人替他做決定，他不跑了，要死我也要以國王的身份下葬。穆頓的士兵圍上來，看着這個燒傷跛腳連劍都握不穩的人，笑得前仰後合。伊耿拔劍喊出自己的名字，士兵笑得更響，直到他們看見伊耿身後的樹林在動，樹一棵一棵倒下，喘息聲越來越近，然後揚言爬了出來，不是那條金光閃閃的黃金之龍，而是一團活着的廢墟，半邊臉毀了，翅膀歪了，走路和它的主人一樣一瘸一拐，一人一龍，身上的傷疤像在照鏡子。全世界都判了他們死刑，偏偏這2個廢物湊在一起，又拼回了一個能噴火的神話。別人靠號角召集軍隊，伊耿靠置之死地的一嗓子把龍從墳裡吼了起來。火光衝出去，伊耿在後面放聲大笑，他一定覺得自己果然還是天選之子。看到這兒，要是你也起了一身雞皮疙瘩，評論區就留揚言2個字，我想看看有多少人跟我一樣。這場戲爽，但它不是洗白，它燒的仍然是活人，那聲狂笑也不是聖君覺醒。真正成立的是，這個被母親放棄、被弟弟謀殺、被臣子拖着逃命的人，終於拿回了選擇怎麼活、怎麼死的權利。這不是道德上的救贖，這是主體性的復活。所以我們明知他不是好人，還是忍不住叫好。但這裡還有一筆更冷的，我覺得是全集最狠的一句：失去王冠、失去身體、失去龙的這段日子，伊耿終於被現實踩進泥裡，學會了低頭，也多少學會了聽人話。可揚言一回來，他立刻又把自己當成了天命。這個家族最可怕的不是龍会噴火，而是龍一噴火，起手就容易忘了自己也是個人。再說說書裡的揚言，那可比劇裡狼狽多了。書裡揚言從未被確認死亡，有士兵一直餵養守護他，劇版偏偏讓所有人都把他當屍體，再用復活制造奇蹟，邏輯更懸，情緒更猛。而且書裡那個殘廢的揚言，飛起來一點都不威風。
押奇寶那一戰，他一隻翅膀幾乎被扯掉，傷是養好了，但翅膀長歪了，從此他再也上不了高空，只能貼着地皮短距離撲騰，在山丘之間一跳一跳地挪。於是原著裡那位專門負責毒蛇的宮廷弄臣蘑菇給了他一個流傳至今的評價：別的龍在天上盤旋得像雄鷹，揚言已經淪落成一隻巨大的會噴火的金色雞。蘑菇維斯特洛第一毒蛇。說句題外話，蘑菇這人在原著裡的職能基本就是900年前的毒蛇解說博主，正史不敢寫的他全寫，寫完還沒人能證偽。我幹這行，蘑菇高低算我半個祖師爺。而劇版把這份狼狽整個換了個方向，他沒讓揚言變體面，而是讓他那半張爛臉跟伊耿的爛臉嚴絲合縫的對上，同樣是殘廢，書裡是滑稽，劇裡是共生。但請注意，揚言是感應到主人有難，特意趕來救駕。雷尼拉逼海倫娜給他證明天命，伊耿看見揚言當場自己蓋章，姐弟倆爭了3季，原來都在等宇宙寄來一張你是主角的證書。最後說烏爾夫，藤石鎮外2萬大軍逼近，科爾的腦袋還在長矛上晃，歐爾蒙卻宣布自己手裡有一枚能讓雷尼拉跪下的棋子。大家都以為是克里斯，他的人確實抓了海蛇，還切下一根手指送給海蛇的兒子，當做快遞簽收憑證。注意，是手下動的刀，不是歐爾蒙親自表演指甲護理。而歐爾蒙本人在幹什麼？他正優雅地吃着飯，宣布自己以後要改吃素。理由是要學納斯人，不忍殺生。一邊說不忍殺生，一邊讓人把一個老頭的手指剁下來寄同城快遞。我只是不吃肉，我又沒說不動刀，這才是維斯特洛最高級的殘忍。可克里斯只是人質，真正的底牌正在山坡上喝酒。歐爾蒙帶着好酒去見烏爾夫，而且不是第一次，他先陪着烏爾夫痛罵了一頓戴蒙，再補一句：雷尼拉把你當牛馬使，只有我看見你的價值。最後大餅落地，投靠綠黨潮頭島和潮汐之主都是你的一座島。而烏爾夫這哥們兒很可能連游泳都不会，入職禮包海景房一套，游泳課自費，但他哪扛得住？他在黑黨手握银翼，卻連酒館都進不去，被雷尼拉罵，挨戴蒙的揍。歐爾蒙一桶酒還沒喝完，職位、房產、尊嚴打包入職。烏爾夫當場表態，那些嘲笑過他的人都會燒成灰。轉會協議算是簽完了，但更陰的一層在這兒，歐爾蒙壓根兒就沒打算兌現。潮頭島是瓦列利安家族幾百年的祖業，把他許給一個連游泳都不會的酒鬼，這不叫給烏爾夫發福利，這叫給瓦列利安家發拆遷通知。真讓烏爾夫坐上那個位置，海蛇一輩子攢下的東西會被這個沒底線的混混親手糟蹋乾淨。烏爾夫以為自己拿到的是一份聘書，其實他只是被人挑中的那把錘子，所以這當然是烏爾夫貪。但你把全大陸最危險的武器交到一個人手上，卻不給他身份和歸屬。歐爾蒙只掏出一張不屬於自己的房產證，就把人連龍一起撬走。一個不會留人，一個空手发股權，這場戰爭打到最後拼的不是龍焰，是 HR 人事部。把整集攤開看，雷尼拉把海倫娜當預言工具，把雷尼亞當戰略工具，把梅莎利亞當情緒工具，把龍當核武器。伊蒙德以為親媽和愛人都該圍着自己轉，結果一個給他下毒，一個罵他白痴。烏爾夫有龍沒尊嚴，第一個肯給他頭銜的人立刻成了新老闆。伊耿則把揚言的一次蘇醒直接理解成了天命。每個人都在說我掌控了局勢，真正掌控他們的是恐懼、慾望、悲傷，以及一群從來沒簽過勞動合同的龍。龍不是武器，龍是股東，人也不是工具，人是隨時會帶着核心資產跳槽的股東。這也解釋了他的口碑為什麼2極。有人說是本季最佳，有人打了差評，有人看見的是揚言和群龍的野性奇觀，有人看見的是赫倫堡強推和中斷鬆散。我的判斷很簡單，它不是神作，也不是爛片，它就是一條重傷的龍，飛得歪歪扭扭，但最後那口火是真的噴到觀眾臉上了。最後說一句公道話，這一季到現在人物弧光最完整的不是雷尼拉，不是伊蒙德，是伊耿。雷尼拉繞着王冠越轉越瘋，伊蒙德被編劇縫成了戀母戰神，只有伊耿真的從一個人變成了另一個人。我押揚言不會參加藤石鎮大戰，而且這次不是瞎猜，我有依據。
就是剛才那隻金色噴火機。原著寫得很清楚，楊岩的翅膀長歪之後，他再也上不了高空，只能貼着地面短距離撲騰，在山丘之間一跳一跳的磨。再看地圖，伊耿現在在北邊的河间地找船，藤石鎮在南邊的河湾地，中間隔着整個君臨和黑水河。一條只能貼地跳的殘廢龍，下周就要長途奔襲去打團戰，那不叫龍騎士，那叫醫療奇蹟。它更可能重新起飛，但方向不是藤石鎮，是龍石島。這一集滿分10分，你打幾分？我先來6分，頭尾8分，中段4分。評論區是我唯一免費的績效考核。下周季中集，藤石鎮大火現場，不見不散。